炎热夏天，真侪民众拢会到天气凉爽的高山来佚佗。其中伫咧塔塔加布德，五月份到八月份，法国菊花盛开，开满原本绿色的草地，白色花蕊远远看过去非常美丽。生态观察家苏家宏伫咧当地观察，蜜蜂趁着花蕊盛开来食蜜，伫咧热天行上高山来避暑、乘凉、赏花，实在是真好的选择。夏日炎炎，就高山。避暑，新中华的塔塔加步道五至八月，法国菊绽放，遍布在绿草地当中，白色花瓣、艳黄花蕊，一眼望去无限的清新舒畅。生态观察家苏家宏表示，在当地观察高山的雄风，也趁着花蕊盛开进行觅食吸蜜。那花果菊呢？它的花瓣呢是多花瓣哈，啊中间哈有一些那个像蜜蜂、蝴蝶都会来采蜜哈。特写呢，有时一些像雄蜂呢会去觅食啊，啊非常的优雅，非常美丽，尤其是随着风呢飘逸哈。那因为在我们塔塔加到义山这一段哈，沿路呢都有时呢会在马路旁边呢。看到白色的花果菊，整个一个园区呢，像在石山哦服务区这个区域，塔塔加游客中心那边呢，种的非常多哦。啊，我们看到哈、哦、那个，绿地呢，蓝天哦，还有白色的花果菊，真的是一个非常美丽的图画。哎，在盛夏行上高山来避暑、清凉、赏花，是一个非常优质的选择。最新新闻，蔡明东盖棺彩虹不得。别问我为什么停下来，好吃好逛又好拍，因为来家太好玩，一起家一起不玩。在地下地